这是一个老挝大红酸枝的树根头。前两天我们收到浙江宁波的一位粉丝说给他做一个山水银架茶盘，他的要求比较高，说茶盘雕刻山水银架意境一定要比较好，牌面以屋门前的湖泊作为牌面，整个茶盘的形态尽量保留木头的边沿边皮，这样显得更加古朴自然。茶盘不用上油漆，不上蜡。先我们看一下做出来的效果够不够山水银架的意境。